搞错了。你在干啥？你不是叫我搬货吗？有个美女想和你一起去钓鱼。我又不会钓鱼。要罗非哦。啊？要罗非鱼哦。我最不会钓的就是罗非鱼。我信你个鬼！走过来。哎，郭老师，好久不见。好险，老婆在后面的。来，坐。哎，郭老师，我听说有一个黑坑很好钓，就是能钓上百斤的，咱们一起去呗。那我干嘛？给你500块钱去钓呗，到时候翻倍回来就可以了。这是啥设计啊？这个老板，你一个女孩子去钓，你拿这个，他会价格会少一点点给你的。哎呦，还是你懂啊。是因为这个老板认识我，我不好去谈价格。像你一会儿你就拿这个装备，你最少要砍一半下来。砍一半。那个就是老板，你等一会儿你过去找他就好了。进来。砍一半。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的。水青。腥味、膻味。腥味。把所有大师的配方都记录下来了，到时候我就加个64号手，加一点点就行，不是回锅鱼，香淡的，对。回锅鱼的话，它的香味就是会淡，味道要淡一点。以后不要的话，我们加个240，不是100。要500的出去。给我看饿了。加个150，下午收一下水。大概意思差不多。把它收一下水。太爽了，跟着胡老师出来钓鱼，饵都不用开。散炮的话就先开2炮。这不管是饵料还是散炮，都会处理会比较慢。对，因为是回锅鱼嘛，小的嘛。水的话加到1比0.6，稍微开湿一点点，比平时钓的还湿一点。这个有什么讲究啊？就是这个，因为回锅鱼连续钓放了很多次了，它就是要减少它的污化，减少一个散炮的一个污化大的话，它就是追散炮去了。有时候就会出现很多口打不中了。所以的话，散炮里面就不用加下饵。好啦，就有口，但是我就是打不上来，怎么办呀？我刚才看到你钓了比较钝，钓离一点。钓离一点点。要少拉实一点。拉实一点点。拉好。捏一下。把它搓成小团。小小的散炮。这口我来了，飞起来！打！呀，再来一尾！哎，我今天就不用这超网。胡老师，还是你来呗。我觉得以我这个速度，就是我们今天是上不了岸了。再钓一会儿吧，没事，再钓一会儿。你来呗，我坐你旁边学习一下。你。今天的话，用光威的无法1本3米的8H，因为我们今天主要是偷梨，所以说我们不需要用太硬的杆子，我们用软一点的杆子。我们的主线的话，我们用到1.5的主线，我们用到0.8的8后钩。因为这些摸鱼，我们尽量把线组稍微放细一点点，
我们今天的浮标选择是小枣和长角长尾，因为都是肥锅鱼，所以说我们选择这只浮标。我们中长身的浮标，长角长尾，以后我们主要钓形称为主，还有离底介为主。小一点，那这么大就可以了。来个3炮。呀，上鱼了！来了！来了！哎呀，跑完以后马上把窝子给补上。有一些散泡加了一点颗粒的话，它能一个部分这样，这样子的话，它窝子会很大。散泡的话，如果你捏不好的话，落到就是窝子周边去了。颗粒的话，它是在底下的。来了！恨了，菜都又想钓，又钓不上。这个很辣。后面，有你。老板回来了。哦，回来了。等一下你一会。你在那，一会儿先走。OK， 我在那边等你。等我，我回然后你给他跟他回鱼啊。好。这么多吗？今天180，哎，不是说3000吗？这样啊，你拿这钓竿走，钱我就带走了，钱没用的。你就走了？我先走了，我还有急事啊。好。